好的，东京羽田机场的西跑道呢，现在虽然是暂时关闭的状态，不过整个羽田机场呢，它还有其他三条跑道可以恢复起降了，所以整个机场这边呢，其实从今天早上开始，我们可以看到呢，在现场这边可以说是非常的热闹的。不过事实上呢，整个西跑道现在呢，除了日本航空的飞机的残骸还在跑道上以外呢，我们在跑道上其实还可以发现有一大片烧焦的痕迹，而这个痕迹呢，很有可能就是海上保安厅的飞机被撞击到的地点哦。而这一架海上保安机呢，海上保安厅的飞机呢，事实上它是在2009年启用，已经飞行了7911个小时。而这一架飞机呢，事实上原本预定是在昨天的日本时间下午的5:55才要起飞。不过却在5:47呢就已经提前进入跑道了，而这个部分当然也是日本整个要调查这一起空难意外发生原因的一个重要的这个证据哦。而除此之外呢，我们还掌握到的是这架海保飞机的机长，他名字叫宫本元气，他今年39岁，已经服役了4年11个月，而他的飞行时间呢是达到了1149个小时，算是相当有经验的一位机长哦。而事实上呢，在东京羽田机场的塔台人员也表示呢，他们昨天给予这一位宫本元气机长的指示呢，是希望他停在西跑道的入口处来待命。结果不知道为什么呢，这架飞机事实上有可能是稍微提早进入了跑道，才会酿成这一起的意外哦。而除了这个海上保安厅的飞机以外呢，昨天撞毁烧毁的这一架日本航空公司空中巴士的 A350 的飞机，事实上它是在2021年11月才交给日本航空来营运哦，换句话说只大概营运了2年左右。而这架飞机呢，它的造价其实高达新台币93亿日元，而新台币93亿元，而这也是 A350 飞机它在2013年首飞以后到目前为止呢第一次发生空难的意外，而这也是全球第一架被烧毁的 A350 客机。以上就是我们在羽田机场为大家掌握的最新消息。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